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大学毕业后，我去我爸公司实习，有人在工作群里爆出小道消息，听说老板千金也在公司实习，那肯定是林佳妮啦，又美又有气质。我还没说话，林佳妮发个羞涩无脸表情。哎呀，没想到还是被你们发现了，人家刚从哈佛毕业，主修艺术类，来这里体验生活，希望大家多多关照呀！一群人跪舔，欢呼大小姐驾到。那她是老板千金，那我是谁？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这也不怪大家误会了，实在是林佳妮的朋友圈太精致，要么在新西兰蹦极，要么在摩洛哥跳篝火舞。上个月，他还在帕岸岛参加满月派对，小香风套装，大波浪卷发，配上文案：财富自由就是好，想去哪就去哪。这谁看了不夸一句白富美哎？可我知道，这家伙就是装的。前几天，我还看见他偷拿公司的免费零食，那贪婪的嘴脸，恨不得连柜子一起搬走。还有他鬼鬼祟祟偷厕所里的免费厕纸，我都不屑于拆穿他穷人装富。林佳妮沉浸在大家的赞美中，飘飘欲仙。希望大家不要因为我的身份有心理负担，我只想跟你们平等相处，做好朋友。装逼还装得有模有样。这时候，我的男友顾泽在群里发了个问号。老板姓林，就能笃定林佳妮是他女儿？姓林的实习生好几个呢，比如林兰杰。接下来群里是一片嘲讽声，谁都有可能，林兰杰绝对不可能。你见哪个富家女是她这种屌丝气质？就是穿得跟个黄瓜似的。那我低头看了看身上的绿色恐龙卫衣，我怎么就跟黄瓜似的？神经病啊！林佳妮带头哈哈哈，其他人跟着哈哈哈，整个屏幕都被哈哈哈哈给刷屏了。这相当于啪啪啪打我的嘴巴子啊！我火冒三丈，正想对林佳妮两句，岂料她先我发了一段娇滴滴的语音。我明天一早要坐直升机去巴厘岛看日出，你来给我替班，千万不要忘记了。卧槽，这个命令的语气是咋回事？装逼是吧？谁不会啊？搞笑！我秒回，我没空，我明天要参加摩纳哥亲王的宴会。顾泽也回，我也没空，我要去参加阿联酋国际峰会。其他人接梗，我更没空，我要参加潘多拉星球老乡聚会。画风逐渐诡异，变成了大型装逼现场。不信是吧？让你们心服口服。林佳妮甩出了一张直升机照片，这很明显有 P 图痕迹，可群里人就是信了。首当其冲的就是实习生陈欣欣。姐啊，我的姐啊，您是真有钱啊，老奴来替您的班，您就放心去看日出吧。我跟顾泽都是齐刷刷的。这世上怎么会有这么天真的舔狗啊？林佳妮很满意，发了小猫抱抱的表情。等你以后转正了，我会让我爸给你安排好职位啊！老奴必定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顾泽跟我私聊，宝宝，你咋不澄清啊？澄清什么？我本来就不希望身份暴露，我爸要求我低调做人，低调做事。林佳妮非要冒充我也没办法呀。很快，这装逼婊又开始作妖了。她发出一组爱马仕铂金 Birkin 包包照片，大象灰、金棕、奶昔白、黑色。我的妈耶，4个款式都齐全了。哎呀，明天去看日出，不知道背哪个包。我的香奈儿小黑裙配哪个好看呢？脑瓜子都想痛了。大家帮我挑一挑好吗？林佳妮发了一个苦恼挠头的表情包，我翻了个白眼。
好浓的凡尔赛味。陈欣欣又是第一个出来舔她的。佳妮姐身材好辣，背哪款包包都好美，其他人也跟中魔似的，拼命吹彩虹屁。好大的衣帽间，羡慕了，呜呜，长得又美，家里又有钱，妥妥的爽文女主。老天鹅啊，我也想要佳妮姐的生活。林佳妮很享受大家的追捧，满满的优越感，所有人都舔她，就我默默潜水。林佳妮突然大我，直接对我贴脸开大。兰姐，你帮我选一款包包搭配呗，炫富都炫到我脸上了，有病吧他？要不您就把4款包包都背在身上吧，这样才能彰显您高贵的富家千金身份。他读出了我阴阳怪气，连发3个问号。本来被他冒充就烦，还敢惹到姑奶奶头上，我毫不客气，在群里激情开炮。你是文具盒啊，这么能装逼，可推！最讨厌你这种凡尔赛选手了。顾泽英和我就是。林佳妮还没说话呢，陈欣欣先冲出来。林兰姐，我看你就是嫉妒我们佳妮姐，说话能不能有点素质？没家教的玩意儿，赶紧给佳妮姐道歉，不然开除警告。呵呵，还开除警告，我好怕怕啊。不过他们都演上了，我不介意陪他们玩玩。我发了个汤姆猫跪地求饶的表情包，求求大小姐，千万别开除老奴。老奴上有80老母，下有3岁的猫咪要养。我错了，我罪该万死，卑微求原谅。顾泽发了吐血倒地的表情包，笑鼠了。林佳妮的字里行间都透着一股傲慢。算了，本小姐不跟 low 逼计较，毕竟我可是接受过高等教育的人。如果我没记错，她档案那栏是专科学历。哎呦，还整上高等教育了，太能装了。我都不屑于她这种神经病计较，可这女人变本加厉，换着花样挤兑我。我生日当天，顾泽送了一款祖母绿项链，我随手发了一条朋友圈，记录美好时刻，配文：感谢你一直陪在我身边。林佳妮紧随其后，发了9宫格的戒指照片，跟男友在一起的1314天纪念日。我本来想要祖母绿，可他死活不给我买。他说祖母绿老气，只适合老年人佩戴。我的手指又白又嫩，戴个血红好看。不过呢，我不是很满意，毕竟克拉数太小了。我气得脑瓜子嗡嗡作响。啥意思吗？啥叫祖母绿老气？这装逼婊在内涵谁呢？我正打算跟他好好掰扯，顾泽先出手了。他在林佳妮的朋友圈下疯狂刷屏，祖母绿咋的了？怎么就老气了？你赶紧去医院挂个眼科，看看眼睛吧。哦，对了，再挂个脑科吧，你指定有点大病。我看着一条条评论，笑得拼命捶床。林佳妮不甘示弱，接连炮轰了好几条。我只是在发表自己的观点，你在破防什么？到处找存在感，是现实生活过得不顺吗？哼，到处找存在感的不就是他吗？有人发了条评论，兰杰男友就是顾泽吗？这条评论被顾泽点了个赞，瞬间沸腾起来。顾泽是法务部的，还是妥妥的高富帅。本来我不想公开我们的恋情，奈何还是暴露了。接下来一群人纷纷评论羡慕我，推倒188身高公狗腰的男友是什么感觉？这男友要是给我，我就算住别墅也愿意。兰姐，你是怎么拿下大帅哥的呀？林佳妮的朋友圈一下子变得冷清，她再没说话，我还以为她终于肯消停了呢。下一秒，我收到了同事发给我的聊天截图。妮妮小公举，林兰杰那么普，顾泽是不是眼瞎？妮妮小公举，一朵鲜花插在牛粪上，可惜鸟。妮妮小公举，
这种高富帅就该配我们白富美啊！我气急反笑，原来跟别人蛐蛐我呢。林佳妮，老娘跟你没完！次日早上，林佳妮上班又迟到了，那股甜腻的香水味飘来，熏得我恶心。我催促她快点做事，不要拖小组的进度。她抬起头，拿着小粉刷，还在补妆呢。精致的妆容下是不耐烦的一张面孔。你卷你妈呢！天生做牛马的命，信不信？我随便做做都比你效率高。我真想给他俩大笔兜，好好教他做人，别光说不做。你倒是证明啊！你别管，反正我能在下班之前完成。他慢悠悠补完妆，还不忘营业一波朋友圈，阳光明媚，绿色盆栽，氧气美女。今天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呢！冲呀！林佳妮对着镜头眨眼睛，比个剪刀手。我瞄了2眼，差点隔夜饭都吐了。顾泽在工位上强行憋笑，给我发来信息：没救了，要不把这装货埋了吧，就让他继续嘚瑟吧，咱们就当看小丑了。林佳妮嘚瑟完毕后，开启了摸鱼模式，打游戏、开直播、喝下午茶，就是不干活。下班时间还没到，他人就消失了。组长尖锐报名，林佳妮的工作全部没做，于是我们就变成了擦屁股的大冤种。深夜12点还在加班，晚饭都没得吃，一个个饿得头晕眼花，哭爹喊娘。而林佳妮在群里发布最新照片，背景是宝格丽酒店，餐桌上是米其林大餐。她对着镜头做了个美美哒的嘟嘴表情。松露煎蛋配香槟，今日份夜宵，辛苦一天，犒劳努力的自己呀！你辛苦？你辛苦个屁啊！是谁在负重前行？我一股怒火冲上脑门，开始疯狂打字。今天我不骂死他，算老娘孬种。你倒是潇洒去了，还不是我们擦屁股？我们现在晚饭都没吃，加班加到眼睛酸痛，你就会摸鱼划水，360度装 NMB 一顿炮轰，把所有实习生都震惊了。有人私聊劝我不要惹怒老板千金，我知道他们也很气，就是敢怒不敢言。但我知道真相，才不怕大小姐把我开除。林佳妮沉默了几分钟，发出哭泣语音：你干嘛呀？我又没说我不做，又不是我逼着你们加班的。我今晚的好心情都被你毁了。这人厚颜无耻，是真的死不悔改啊！组长见群里硝烟四起，从工位上站了起来。林兰杰，不要在群里发疯了！我重重一拍桌子，指着他的鼻子大骂：你也是纯犯贱，就知道欺负我们，无非是害怕得罪林佳妮，不敢处罚他。你这么爱舔，那你自己帮他擦屁股吧。组长被我骂傻了，半天不敢吭声。我一扬脑袋，拎着我的包包就要离开公司。你敢走？信不信我明天开除你？笑死！这是我老爸公司，你开除试试。我要去吃饭了，谁都不能阻止我干饭。大半夜的，我把顾泽薅出来陪我吃饭，你都不知道，我都快气嘎了。我巴拉巴拉说个没完，大吐苦水。顾泽尴尬地咳了咳，示意我往身后看。哟呵，这不是千金小姐林佳妮吗？吃完米其林大餐，又来逛高档日料店了。她的身边跟着舔狗中仆陈欣欣。林佳妮见到我，第一反应就是震惊。林兰杰，你能吃得起这么贵的日料？怎么，我请我女友吃饭，你有意见？她这才注意到顾泽也在，面相马上变得谄媚。我们真是有缘分，介意拼桌吗？说是如此，他已经拉着陈欣欣坐下来了。我叼着三文鱼寿司，从未见过如此装腔作势的人。许是顾泽在，他刻意摆出优雅的坐姿，轻轻一撩金色秀发，笑容故作甜美。我内心 OS：
井号人民币百分号语勾引谁呢？顾泽憋笑，快要憋出内伤，被我踩了一脚。那个，我跟兰杰有点小误会。No no no， 是深仇大恨，血海深仇。我希望兰杰能放下芥蒂，别跟我计较。No no no， 我要把这仇记到入关为止。他的眼睛看着我，却在悄悄瞄向顾泽。他脸色青绿，似乎被雷电劈了似的。我这才发现他的小腿，在悄悄蹭他的小腿。好好好，现在连我男人都要抢是吧？我故意端着热汤，矫揉造作。哎呀，一整碗热汤全部泼向林佳妮，她躲得倒快，动作堪比闪电侠。只是她的爱马仕包包惨了，烫破一块。我捂着嘴，夸张地惊叫了一声：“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”林佳妮眼圈变红，泪水盈盈打转。我先哭致人，泪水如长江黄河，滔滔不绝。这个包包很贵吧？呜！我上有重病住院的老母，下有嗷嗷待哺的猫咪，求大小姐开恩，别跟我这个穷人计较。我夸张的演技吸引了其他食客目光，顾泽捧着肚子笑翻了，哈哈哈哈！林佳妮心疼坏了，一遍遍擦拭爱马仕包包。我猜这应该是她花钱租来的真品，这要是赔款，她得赔得嗷嗷哭。林佳妮憋红了脸：“你就是故意的。”我捧着心，含泪摇摇头，跟韩剧女主似的：“我不是故意的，大小姐开恩啊！”陈欣欣为了舔林佳妮，向我发起攻击。谁信啊？你平时就看我们佳妮姐不顺眼，你赶紧赔钱，不然我们报警抓你。我咬着牙，忍痛掏出一张银行卡，这里是我全部的积蓄了，这2000交个首付，剩下的我慢慢还。林佳妮的脸色多余转晴，想伸手接卡。此时顾泽突然严肃地咳了咳：“你都这么有钱了，何必为难兰杰？这个包顶得上兰杰老爸1年种地的收入，你忍心看他们家破人亡吗？”我服了，泽哥，你才是胡编乱造大师。林佳妮的手停在半空，尴尬的嘞。我眼泪汪汪，望着每一个围观群众，连陈欣欣都心软了，凑到她身边嘀咕：“佳妮姐，要不这钱就算了吧，这么多人在看，显得咱们欺负人。”顾泽乘胜追击：“难道你就缺这么点钱吗？”林佳妮皱着眉，挤出一个勉强的笑容：“算了，这种包包我家里多的是，现在很晚了，我要回我的别墅睡觉了，不然管家又要打电话催我了。这时候了，还不忘凡尔赛语录，这人真是死要面子。老妹，我甘拜下风。”林佳妮离开时，红色高跟鞋踉跄一下，我猜她的内心一定痛得在滴血吧。林佳妮又开始玩消失了。组长说她请了半个月的假期。马德，难道他的工作又要我们做吗？我在群里啊，你又搞什么鬼？他没回，群里也是一片死寂。妮妮小公举，妮妮小公举，妮妮小公举。在我的疯狂刷屏下，他终于出来了。Sorry， 海浪声太吵，没听见消息。最近心情有点 bad， 出来度个假。接着晒出了9张夏威夷沙滩照，金色阳光下显得他格外肤白貌美。他端着一杯椰汁，发了一段语音：“椰子空运的时间太长，味道有点不新鲜，管家一直道歉，我都懒得怪罪他了。至少他采办的菲力牛排很可口。”我发了个问号 ：“What are you say？” 林佳妮一条条消息撤回，我更加疑惑。为了防止某人破防，我就不发了。毕竟穷人的嫉妒心是很可怕的。此话一出，我脸上火辣辣的。这女人真是有毛病啊，绝对有大病。顾泽突然问他：“妮妮小公举在吗？”林佳妮几乎是秒回：“在。有啥事吗？”
我都能想象他惊喜的表情。顾泽发个愁眉苦脸的小狗表情。我还没去过夏威夷，我想看看可以吗？林佳妮一连发了好几张的沙滩美图。岂料顾泽笑嘻嘻道：可以现场直播吗？林佳妮不语，只是一味的尴尬。这下装逼翻车了吧？我捶着桌子狂笑。难道大小姐连这点要求都不能满足吗？求求啦，就让老奴开开眼界吧！妮妮小公举，妮妮小公举，妮妮小公举。他再次出现，发了一段录好的视频。网卡了，不好意思，直播是没办法了。不过我可以给你们看看视频。阳光澄澈，海水湛蓝，多好的晴天！一切都跟他发的沙滩照吻合。我提出疑问：你那里是白天吗？顾泽接茬：你知道米国和华国有时差吗？这时候的夏威夷沙滩应该是黑夜。哦豁，我看这个黄你怎么圆上？林佳妮又沉默了，估计气炸了。群里的潜水人员都冒了出来：不会吧，不会吧，这你都不知道吗？你不是哈佛毕业的吗？妮妮小公举，可以出来解释一下吗？他一直装死。20分钟过去还没回复，我直接把他的工作内容发到群里：赶紧回来收拾你的烂摊子吧！你做成这样，简直是影响我们组业绩，我们还想转正呢，你别拖我们后腿！新来的实习生扑倒在桌上，大声哀嚎。跟他分到一个组，真的好倒霉。林佳妮终于回来了，带着满脸的怨气。做表格时也噼里啪啦的敲键盘。他受不了的时候，下意识喊陈欣欣，欣欣不在，他请假回老家喝喜酒去了。他又转头看向新来的实习生，对方鸟都不鸟他，翻个白眼走了。直到下班，他都没有做完工作。同事们一个接一个走了，他终于着急了：兰姐，你能不能帮我做一些？那你居然叫我帮你做？我一直觉得我们的关系是势如水火，我想都不想就拒绝。咱们有那么熟吗？他难得一副讨好的嘴脸，挤着笑容：上次你烫坏我的包，我都没跟你计较。同事之间有什么深仇大恨的？咱们互帮互助，不是挺好的吗？冒充我身份，勾引我男友，还想要我帮忙，他想太美了，我才不管他的烂事。我拎着我的包包溜了，溜得比兔子还快。下班前记得关灯，加油哦！次日早上我就遭了大难，电脑里的策划方案全部没了，他妈的，连备份都被人删掉了。我下意识看向林佳妮，她没来上班。哦对，今天是她轮休的日子。我气冲冲敲键盘：我的方案是不是你删的？我疯狂爱林佳妮这个碧池，手都在狂抖。她秒回：什么屎盆子都往我头上扣。我下班前还好好的，今天一来就没了。而她是最后一个离开公司的，这种报复行为就跟小学鸡有啥区别？我又气又无奈，去监控室调监控。保安很抱歉地告诉我，监控坏了1周了，难怪他敢这么肆无忌惮删我方案。感情他知道我拿不出证据敲死他，2个月的心血都没了啊，心痛死了。我继续拿起手机狂喷林佳妮：你有没有做过？自己心里有数，幼不幼稚？做这种令人不齿的事情，我告诉你，这件事我跟你没完。林佳妮发了个无语擦汗的表情包：凡事讲究证据，你不能空口诬赖我，何况你有时间在这喷我，不如赶紧补救。我气到飙泪，纸巾一张一张擦湿。我猜他在那边脸都快笑烂了吧。就在此时，顾泽给我发来一组照片，他今天陪客户打高尔夫，场景是高尔夫球场，远处的球场，一个兔女郎端着红酒，好像有点眼熟。我放大一看，嚯，这不就是林佳妮吗？我目瞪口呆，
他去做那啥行业了。顾泽回复道：这叫擦边，你懂的。送酒，捏捏肩，就能轻松赚取富人小费。我估计他在搞钱赔偿那个包包。咩哈哈哈哈！终于让我抓到把柄了。宝宝，你别笑了，我害怕。我迅速将这组照片转发到工作群。本来不想跟他撕破脸，是他把我逼急了。妮小公举，这是你吧？大家跟嗅到刮的茶一样围过来。妈耶，真的是林佳妮，这是在干嘛？制服诱惑吗？我去，原来她还有这种副业啊！说好的富家女人设呢？你告诉我，还有什么是真的？林佳妮秒回2个字：P 图。顾泽直接录现场视频，照亮她的美。视频里，她惊慌失措，捂住脸逃跑了。林佳妮的马甲彻底掉干净了，什么哈佛高材生、老板千金都是假的。群里对她的嘲讽声滔滔不绝。林佳妮炸了，发几条60秒录音辱骂顾泽，都是不能审核过关的脏话。比林佳妮还破防的是陈欣欣，她舔她这么久，还帮她负担许多工作，就等着抱紧大小姐的大腿，谋个好职务。结果呢，舔了个寂寞啊！你 TM 的林佳妮，骗我骗得好苦，我看你就是臭水沟的臭虫，烂人中烂人，我白给你做那么多工作。大碧池，林佳妮转而骂他，小嘴巴巴的，你自己爱舔富婆，怪得了谁？你妈怎么生了你个没脑子的蠢货？昔日形影不离的好姐妹决裂了。原以为林佳妮会辞职，但是她没有，她依然来上班，对着每个人摆着臭脸，好像我们欠她180万的债一样。林佳妮装逼还行，工作能力实在太菜，不到2天，她就闯出了一件大祸。单品报价是55元，不是50元好吗？你做合同的时候不会仔细点吗？组长气得要升天，脸色跟新鲜猪肝一样。林佳妮被吼得眼泪汪汪，还在抵抗，那就改啊！你冲我吼有什么用？组长指着他的鼻子，愤怒地咆哮。晚了，客户已经签了合同，一句话如同惊天巨雷。林佳妮懵逼了，按照差价，他造成了45万元的损失。组长拿起座机电话，联系顾泽，准备律师函，起诉林佳妮赔钱。林佳妮一下子把座机推得老远，她给组长跪下了，吓得眼泪哗哗直掉。不要组长，我赔不起这么多钱啊！我其实还欠着债，我负担不起。组长毫不留情，拿起合同砸在他头上。你赔不起，关我什么事啊？我这次要被你连累死了，我找谁喊冤？所有人都默不作声，看着这场好戏。林佳妮无助地看着四周，嘴唇剧烈颤抖。最后，她的眼里闪过一丝狠厉。我记得我报价是写55元，没有错，是林兰杰偷偷改了我的合同。我正在喝冰咖啡，顿时一口喷了出来。那你在口出什么狂言？就是你改的，你在报复我，我报复你个头啊！别胡乱攀咬我！林佳妮豁然起身，一把攥住我的手腕，那双毒辣的眼似乎要把我盯穿。从我入职以来，你就处处跟我过不去，不是你还能是谁？就是你干的！我说了我没删过你方案，你怎么就是不信？你故意报复我，就偷偷改掉了报价。我被他抓痛，皱起眉头道：松开你的爪子。林佳妮反而硬气起来，你心虚了是吧？同事们看不下去，纷纷为我说话。林佳妮，这种事也就你能干得出来吧？就是，我们兰杰根本不屑这么干。成年人要为自己的行为负责。林佳妮跟困兽一样，凶恶地瞪着每个人。为什么你们一个个都针对我？我就活该被他陷害吗？我不服。组长无奈道：那就查监控吧。他立刻跟双
打的茄子一样。为了下去，监控不是坏了吗？连夜修好了，还多装了好几个。林佳妮的脸色惨白，额头冷汗直冒，我便知道她心虚，拖着她往监控室走。结果显示，我并没有动过她电脑。所有人朝她投去鄙视的眼神。林佳妮慌乱失措，身体一阵阵抽搐，直到她看到了一旁看戏的陈欣欣。都怪陈欣欣，这事她也要担责。全体人员，那你……陈欣欣难以置信，关我啥事？林佳妮狠狠擦一把泪，恶狠狠瞪住他，都怪你，你不再帮我分担了，不然我也不会手忙脚乱，导致出错。这锅甩的史无前例的绝啊！陈欣欣端着咖啡，直接泼在他的脸上。林佳妮，我忍你很久了，我凭什么要帮你分担？你是我谁啊？从前帮你做，我都没管你要劳务费，碰瓷居然碰到我头上，真是无语。林佳妮满脸咖啡，跟落汤鸡一样。她看着身上的针织衫，发出尖锐报鸣：啊！我的名牌被你弄脏了，你得赔我衣服钱50万。陈欣欣一听，差点整个人昏厥过去。她气急败坏，朝林佳妮头上打去：你个不要脸的东西，碰瓷上瘾是吧？就你个出去卖的能穿得起名牌，拼夕夕买的假货吧，还 TM 敲诈我！林佳妮并不还手，任由他啪啪扇脸。我急了，抱住了陈欣欣的腰身：冷静啊，大姐，不要再打了，一会他就要讹你一笔医药费了。陈欣欣冷静下来，林佳妮反而倒下，她跟快死的鱼一样挣扎。救护车！我擦把汗，叫救护车把她拉走了。林佳妮只是皮外伤，却坚持要住院。陈欣欣吓坏了，握着我的手直哭：兰姐，她好像真的要讹我，我该怎么办？你教教我该怎么办？我帮她擦干净眼泪，安慰她别害怕，毕竟她是我爸公司的员工，我得维护员工权益。我去跟林佳妮交涉，你想怎么样？她窝在病床上，得意洋洋地笑着：我动不了你，还动不了陈欣欣吗？我要她赔我医药费和衣服钱。我冷笑道：那你想要多少？她大言不惭：60万。哦豁，居然还坐地起价了。我掏出2份文件，笑眯眯递到她面前，一份是他给公司造成损失的律师函，另一份是他敲诈陈欣欣的律师函。林佳妮脸色骤变，笑容瞬间消失。我靠，你来真的啊？哼，难道还有假的？他强行冷静下来，一字字问我：你干嘛插手公司的事，还管陈欣欣？呵呵，我就管，谁叫你删我方案？等着开庭吧，有话跟法官说去。林佳妮崩溃地摇头：不要，我不去，去不去的不是他能够决定的。我转身离开病房，听到他压抑的哭声。现在哭啥？以后有的有哭呢。当晚，林佳妮在公司天台上开直播，标题：无良公司为了45万逼死小实习生。她是懂营销的，嗷嗷哭诉自己的委屈：我辛苦这么久，连工资都没有拿到，公司还逼着我背黑锅，要我倾家荡产。这世上还有公道吗？还有活路吗？此事一出，整个网上都炸开了锅。别拿实习生甩锅好吗？真不要脸！45万，这是真敢要啊！妹妹别跳楼，跟无良公司硬刚到底。舆论发酵下，林氏集团被骂上热搜。我带着陈欣欣出镜，澄清这件事。林佳妮拟错金额，给公司造成巨大损失。她还意图甩锅同事，赖掉赔偿金，是非公道，自有网友雪亮的眼光。我发布证据和声明，啪啪打她的脸。林佳妮激动地大喊：证据是他们伪造的！她满脸是泪，哭得几乎要断气了。就因为我无权无势，就要背黑锅吗？你们说什么
就是什么了吗？我没钱，就算把腰子嘎了也赔不起。得益于他精湛的演技，网友都被他蒙蔽，有人质疑证据的真假，怒喷公司，我只好报警。那就让警察来处理吧。林佳妮吓得瑟瑟发抖，做事要跳楼，都别过来，不然我死给你们看。镜头里的他也摇摇欲坠，更加逼真，网友的心也跟着悬住，劝他不要冲动。我无奈地摊摊手，先下来行吗？这要是死在我们公司，事情就糟了。他以为拿捏住我，笑出了眼泪。那你还拿律师函吓唬我吗？我撤诉，撤诉好了吧？林佳妮更加嘚瑟，擦干脸上的泪。你们损害我的名誉和身心健康，我要求公司赔我50万的精神损失费。我被雷的外焦里嫩，简直不知说什么好。这时候了，他还想着敲诈公司的钱。网友也被这一反转搞得莫名其妙。公司老板终于出面了，带着全体员工。我一见老爸，委屈的眼圈通红。乖女儿别哭，这件事你已经做得很好了，接下来就交给老爸来处理吧。林佳妮嗤笑一声，眼神中充满恨意。好啊，原来你才是老板千金，你默不作声看我装逼，是不是特好笑？告诉你，我不怕你们父女俩，大不了我死就是，你们麻烦大了。老爸试图劝她下来，说话温声细语的。小姑娘，你下来，咱们好好商量嘛。你要是死了，你的亲人该多难过。这句话让林佳妮有一瞬间的动容，可她依然满脸倔强，狠狠瞪着老爸。这时候，我的男友顾泽在群里发了个问号。这法时期，老爸当场写了一张50万的支票给他，林佳妮这才喜笑颜开去接支票。她接过那刻，藏在暗处的警察把他拽了下来，迎接他的是一双冰凉的手铐。警察严肃道：“你已涉嫌勒索钱财。”林佳妮难以置信：“好啊，你们诈我！”我走到他面前，居高临下看着他的脸。我从没见过你这么厚颜无耻的人。你冒充我的时候，我都懒得跟你见识，而你呢，干出来的事越来越离谱。林佳妮冷嗤道：“你用不着在这教训我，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我没有错，有错没错，还是进去跟警察说吧。”这场舆论终于平息了，真相也大白了。接着，有熟人在网上爆出林佳妮黑料，她贷款整容，然后把自己包装成白富美，朋友圈里奢华的生活照都是假的，借着富家女人设，四处勾搭有钱的男人，做过职业小三，骗过钱，赌过博，越扒越精彩，越挖越有料。我跟顾泽化身吃瓜的茶，都快撑死了。听说林佳妮在法庭上拒不认罪，法院依然判她10年有期徒刑，但她自杀了。这场闹剧终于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